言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无损益。即灭性中莫问觅，彼来沉静未成魔。今日分明悉可惜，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。斋月行之，我不能。摩尼珠能不述，如来藏里亲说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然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然，水中作业真脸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至高，貌遂骨刚能不顾。穷是指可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礼盒，道者心肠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中不逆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罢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蛟龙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厌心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将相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众义风刀常谈谈，假劳毒药也显显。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龙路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层林幽邃藏松下。悠有静坐也增加，去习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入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是意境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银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此，如来宝藏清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精进明，见无碍，阔然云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并亦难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者妄心
取真理，取舍之心诚巧为，绝忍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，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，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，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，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极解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战难，密举之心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大摩诃般若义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次朝西市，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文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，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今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光始现，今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果然调制，去圣远兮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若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验数更尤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三坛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树，静静民间独自有，所受非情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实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，智者龙女顿成佛。非者善心生现罪，吾早年来居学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北冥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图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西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，总信邪，错知觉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亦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劫，直指为月汪师公，根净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虚还数在，讥讽王善不能参。并依往争得挫，在意行产之见力，否终生脸中不坏，
永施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已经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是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为某大士顿除矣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红骨翠身为足筹，一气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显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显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驾真龙漫净土，贼见螳螂能拒策。大象不游于兔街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为了无金为君解。恭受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誓不灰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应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眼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本言古册在中焉。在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尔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元将，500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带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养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虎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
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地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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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